大家好，Sanfig 呢是一款专业级的开源免费2维动画软件。传统动画呢，我们以这个图片为例，都是通过绘制一套，应该说是一整套动作的图片，再快速播放，然后呢形成的动画。这一张就是由17张那个图片，形成的一套完整的动作。我们再以这张图为例，我们可以看出，传统动画呢，需要绘制很多帧才能完成，这个动画。但是呢，Sanfig 的宗旨呢，就是减少手绘的工作量，更容易的、更快的制作2维动画。它呢，既有猫猴，就是现在的 Anime Studio，它的形变动画功能。猫猴呢，就是如果要是大家用过这个软件的话，就知道，它并不是一个传统动画绘制的软件，它一般不画这个逐帧的动画，而是通过记录贝塞尔曲线的变化生成的动画。然后呢，还有Flash，就是 Sanfig 呢拥有 Flash 这种绘画方面容易上手的特点，它绘制起来呢非常的快捷，而且可以为动画增加一些特效。这个呢是 Sanfig 的官方网站，大家可以到这个网站去获取 Sanfig Studio 的最新的那个软件版本和信息。也可以到这个论坛来参与或者学习 Sanfig 的使用和参与它的这个开发等等。这个网站呢也有 Sanfig 自己的动画作品的画廊，可以在这里面观看各种已经别人绘制好的动画作品，都是比较专业的。Sanfig 这个软件呢，它可以生成标清和高清视频格式。大家呢可以到它的网站上呢观看一些范例视频，来一睹这个动画有独特的魅力。我们先播放两个范例的动画，先看一下。可以看出这个软件呢，可以平滑的制作人物的动作。好 ，OK， 下面我们开始学习 Sanfig。我们使用的这个 Sanfig 的版本呢是 1.02。如果您的电脑呢配置不高，并且显示器也小一些的话，也可以使用0.64这个版本，因为0.6系列版本呢是这个软件的里程碑。1.02呢只是比较新，但是我个人还是认为0.6系列版本呢更稳定和顺手。本教程呢只是入门，网上如果要是说你想学习一些深入的软件使用的一些知识的话，网上也有 Sanfig Studio 开发者之一陈宇先生制作的高级教程，欢迎大家来搜索来观看。
好，我们先观察一下这个软件的界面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左边这个左上角这个区域，这个区域呢就是工具栏，工具栏面板大家都比较熟悉啊。然后中间这个区域，不用说，大家都能看出来，就是绘制人物和场景的区域。我们主要创作都在这里进行。这个区域呢是工具属性的区域，每选择一个工具，这里都有相应的属性的变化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边就是能调整很多的数据。然后呢，我们再观看这个区域。这个区域是参数面板区域，在这里呢，可以设置线条的颜色、粗细，以及添加一些效果。而这个区域呢，就是时间轴的，它的名字叫时间轨迹，实际上就是时间轴了。任何动画和视频编辑软件呢，都能看到这样一个面板，Flash 也好，Moho 也好，或者甚至在 AE Premiere 这样的视频编辑软件当中，包括3D 的3D Max 等等这些软件都能看到这个区域。Synfig 呢也不例外，这里呢用来记录您对图形改变的关键帧，再由这些关键帧呢生成一个动画。或许听到这儿，您可能还一头雾水吧。一会儿我们制作一个简单的动画来了解 Synfig 是怎么减少手绘工作量制作出动画的。好，我们再观察这个区域，右下角的这个区域呢，叫图层面板，跟 Photoshop 的图层类似。Synfig 每个绘制完的图形都会自动生成一个图层。或许呢，您注意到了，这个面板上呢，每个面板上还有一些其他的这样的标签。这些标签呢，暂时和我们基础的课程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，因为本课程宗旨就是让您快速入门这个软件。如果想了解更深的功能的话，请搜索高级的教程。好，往下我们来介绍这个软件当中经常使用的几个快捷键。和 Photoshop 一样，因为这个软件毕竟也是绘图软件，至少是一个绘图软件，所以说它的快捷键跟 Photoshop 有几个是很像的，比如像放大和缩小是 Ctrl 加放大，放大画面，这样不太明显。我们打开一个，好 ，Ctrl 加放大画面。然后 Ctrl 减是缩小画面 ，Ctrl 加 Ctrl 减，而如果要是想平移画面的话，我们按住鼠标中间的滚轮来平移这个画面，放大之后也可以平移，特别放大的时候，做图就非常有用，放大的时候也可以平移。这里保存是 Ctrl 加 S 是保存，请大家切记啊，一定要长按 Ctrl 加 S 保存，养成存盘的良好习惯。这个是制图当中最重要的。如果要是说就是突然出现了问题的话，
就是使用了一半然后崩溃的话，这个软件也有很好的恢复功能。大家使用的时候就会看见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学习简单的绘制图形的方法。我们现在呢重新回到工具栏。由于 Config 默认的新建场景呢全是透明背景透明的，就是说你现在看到的全是格子。所以呢，我们先用一个渐变工具画一个背景色。画完之后呢，我们再正式开工。渐变工具在这里，然后我们设置一下渐变工具的颜色。背景色画完之后，我比较愿意使用的是手绘工具。手绘工具呢，它能在鼠标绘画完成时呢，产生少量的节点，方便以后的工作。我们先画一个头部，选择手绘工具，然后呢，我们在这里呢，如果要是说默认的情况下，可能会有这个就是高级的轮廓线选项。我们把这个高级轮廓线选项呢勾掉，我们把轮廓线选项也勾掉，我们只画一个没有轮廓线的色块。OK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这个第一个色块我们完成了。完成的时候呢，我们不想让这个色块变成白色，我们呢就双击参数面板的颜色这一项，我们双击它。我一般调色喜欢使用 HSV 这个选项，因为 Painter 用的也是这样的色轮的这种选项。然后我们选一个肉色，就是带点黄色也带点粉色的这种颜色，作为它这个色块的颜色。好 ，OK， 我们现在完成了这个的绘制。绘制完成之后呢，我们会发现色块上的这个节点，就是说有些节点是多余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在这个节点上单击鼠标的右键，然后选择移除项目智能，删除这些多余的节点。因为节点如果要太多的话，你将来调整动画的时候就会很不方便。我们尽量要让节点略少一点点。有的节点根本就是多余的，其实我们使用这个拉杆的时候，就可以很快的调整出节点存在的时候的那种曲线。好了，现在这个节点一共有5个，5个就够用了。然后用同样的方法呢，我们再绘制2个眼睛。
我们画好眼睛之后呢，我们为眼睛也指定颜色，我们指定黑色。看不见的原因就是说它在这个这个头部的下面这一层，所以说我们用上一层眼睛移到上面来，这样我们就看到了眼睛。好，我们再绘制一个眼睛，可以直接拷贝，点右键拷贝，然后粘贴。好了，第二个眼睛我们也做出来了。然后同样的，我们这个眼睛的点呢，其实2个点就足够了，不要这么多点。2个点就足够了。这面我们也删除。好，这时候2个眼睛画完了，我们再画一个鼻子和嘴巴。鼻子呢，我们指定的颜色呢，指定一个跟皮肤相比再略深一点的鼻子，鼻子的颜色。好 ，OK。那同样的道理，它在脸部的涂层下面，我们上移上去。好了，鼻子我们也减少点。再往这边移一点，然后我们再画一个嘴巴。好，嘴巴也完成了，正好是白色。好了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成功的完成了一个动画的头部。或许呢，您觉得这个动画这个头部画的有点简陋，你可以把它，您如果要是画的话，可以为这个动画呢填上头发、鬓角啊，或者一字眉什么的。因为我们这个只是要学习 Cinefig Studio 动画制作方法，所以说呢，简单的制作了一个角色。现在呢，我们就要利用这个做好的头部来做一个转头的动画。制作动画的时候，大家要记住，开始记录动画呢，这个按钮在这里，就是这个绿色的小人儿，点一下呢就会变红，就是周围的这个画框呢就会变红，就进入了动画编辑模式。现在你的任何的动作呢，都会被动画自动记录，被动画软件自动记录。我们先选择它的鼻子，然后呢，把时间轴呢，移动到48帧。好，然后把鼻子呢开始移动，移动到这个位置。它的鼻子可能移动之后呢，会有角度上的一个变化。我们放大来看，角度上的一个变化。所以说，我们把鼻子稍微变一下形，让它看上去像侧面的鼻子的形状。好，这个时候注意，当我们在做操作的时候，下面已经自动生成了它的关键帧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按这个方式呢，移动它的双眼，双眼可能会移动到这个位置。移动的时候点这个绿色的圆点，就可以移动。好，它的眼睛可能转到侧面的时候，可能是这个样子，在这个位置大概会变，符合透视嘛，
所以说可能会变扁。鼻子再向里面一点吧，这样的话会更合理一点。好，然后这只眼睛我们也移动，这样让它变扁，然后这样的话更符合透视的原理。然后呢，嘴巴我们也移动到它的侧面。好，这个时候脸我们也做一个动画的变化。我们完成之后呢，我们保存一下。当我们调整了五官之后呢，我们点击关闭动画编辑模式，就是这个红色的小人现在再次变绿了。然后我们点击播放键，看一下这个动画是怎样的。好，我们挪到第一帧。好，这个动画现在来看呢，制作的比较成功。好了，当动画制作完了呢，我们怎样给它储存成影片呢？我们在文件下面呢，点击渲染，就是 render， 然后 render 渲染这个动画。我们渲染呢，输出我们就输出到我们可以在这儿选择动画的输出位置，就是输出到哪个文件目录，在你的电脑上，我们直接选择输出到桌面吧。这个默认的目录就很好。然后给动画起个名字叫转头，确定。然后呢，在目标这里选择动画的输出格式，因为它默认的格式是 PNG 啊，这个是个图片格式，我们需要用的是视频格式，所以说我们选择目标的选项为 FFmpeg， 这个是一个视频格式。然后底下呢，这个参数呢，我们也可以继续设置，质量设高一点。好，抗锯齿也设一下。好了，当全部设置完了之后，我们点击渲染。下面呢，这个地方如果要是显示文件渲染成功，那我们这个文件就成功的被导出去了。我们到桌面上去看一下。好，在这里。好，这个文件就制作成功了。这是一个短的动画。这一课呢就讲这些，然后等下一课呢，我们详细的讲解工具栏和各种工具的使用方法。谢谢大家，愿上帝赐福使用开源免费软件的人。